大家注意看，以后这个虾肉酿尖椒啊，您就按照小厨的方法下锅里煎一煎，不仅营养健康好吃，你做少了这一盘都不够吃。先将这个尖椒切成寸段，切好以后啊，这个尖椒里面不有筋吗？哎，这个筋膜呢，可以用筷子把这筋膜给它搂下去，哎，这样就行。切好这个尖椒，哎，这个头呢用手堵上点，这个虾滑呢往里挤，买现成的虾滑直接往里挤啊。如果说没有现成的虾滑呢，你可以自己剁，哎，剁完以后的虾肉搁点胡椒粉，搁点盐，哎，一拌就往里挤就没问题啊，都给它挤满了。锅热油热，把这个塞好这个尖椒，哎，直接下锅里煎一下子，小火慢煎啊，直接都把它煎透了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咱们来调个汁儿，这样做菜的时候啊，就不手忙脚乱了。哎，加入清水，正常咱家吃饭的2-2碗，基本上大半碗的清水就够了。来一勺老干妈酱，这老干妈酱是原味的啊，借下味道它会更好吃。老抽就是调色的，少来点老抽就行。好，家里吃的酱油，好。再来点蚝油，蚝油呢就是提鲜味的啊。少来点蚝油，少搁一点白糖，白糖呢也是提鲜的，一点就够用了啊。哎，然后这个时候来点啥呢？玉米淀粉或土豆淀粉都行，这样这个汁儿它会更浓稠。这个汁儿浓稠以后呢，它能包裹在食材上，你这个食材吃起来才有滋有味才好吃啊。小火慢煎，煎至这个尖椒虎皮状了，这里面的虾滑也就成熟了。这个尖椒你搁锅煎一下，第一它好吃，第二呢，这个尖椒沾完油以后，它能保持它的翠绿，哎，就是你瞅的视觉感会更好啊。哎，只要煎至虎皮状就行。这个料汁儿直接给它倒里，烩一会儿，这时候你用大火烩就行了，因为这个食材本身已经成熟了。现在烩一烩就是把这个料汁的滋味烩到这个食材里，这个食材会更好吃。小厨每天教做菜的时候，把这个详细过程以及小技巧啊，都会分享给朋友们。主页呢分享了很多详细不翻车的美食视频，如果对您有一点点帮助或者喜欢呢，一定啊麻烦您帮小厨点个小红心，支持小厨家可以吗？非常感谢。在此同时啊，小厨祝愿您以及您的家人财源广进，子女啊学业有成，父母身体健康，吃门门香，全家不管什么时候都一寸百寸。感谢了。这个汤汁收个2-3分钟，一定要留点汁儿，不能一点汁不留啊。留点汁儿，都是你泡大米饭都香，闭火就行了，知道？就这样的尖椒酿虾滑，朋友们想不想吃？我跟你说，秋这个虾滑秋天还好吃，小时候给你们尝尝。太好吃了，朋友们，小厨真不糊弄你们。关注小厨做菜永远都不带翻车，你按照小厨的方法试试。这个尖椒如果再有点辣味儿，嘎嘎的，我的尖椒就是有点辣味儿，非常下饭，就是还开胃还下饭。这个沙肉，吃起来非常非常秋弹啊！回家一定要试试，朋友们。